追！我頂你個肺啊！一、二、三、四、五。喂，先生，一个人吗？需不需要放松一下呀？喂，这边的澳门人真抠门啊！咪咪，你也太拼了吧，小娟儿！係。做緊咩啊？喂，老婆。我換緊衫，準備沖涼啊。約你翻。你好驚咩？驚咩？快走了！我发誓以后不拿了。这个一个人吗？